今晚咱这个2楼基本上算装修完的，这会儿给他买个洗衣机，这大街上给他买了个洗衣机，回到家给他个惊喜，看他满意不？走。晨晨，晨晨。让妈又买洗衣机算了。妈，又买个洗衣机算了，咱家又不是有洗衣机啊。不是，咱家有个下班室，你这到时候上班弄好了，这个上班用不方便呢。你不用下班了，不好了不？对呀，我来楼下也挺方便的。本来我打算我自己去挑去来，这就要你强行的不买好了。我都是怕你买了，我给恁爸这提前，我一看弄的差不多了，给你爸这都跟着先买了鱼。你这有点强烈吧？你妈刚发了工资，有钱就是任性，知道不？有钱还好横。咱去了也能办，拿过来吧，我这，你给吃点，你给吃点。你这去给我管领导。对吧？好，慢点吧。咱叫啥车吧？我给包啊，包弄啥放的？我先来2只好。不弄这手这个啥，戴个手套就好了。这勒手的。嘿，买的这滚筒了吗？我一扔，就这使吧，这个滚筒哎，这个也省手也好使。我能跟俺家之前那一样，之前那都是老洗衣机，那搁上面了，是不？那搁那才自动的老洗衣机，这你省事这滚筒。就是那这新媳妇的，给你用个新的衣服。俺这都不叫新媳妇了。这从这放着洗衣粉、洗衣液，好。妈买了块高级的，我要想买个那简单的都中了。这你知道不？这等到来我洗衣裳的时候，我跑到楼上了，我也能搁楼上给你洗，我都不用把洗的衣裳再洗下去了。再说吧，恁这年轻人都干净，像俺这个能把这衣裳，都俺咱单独这一，他妈说的，我洗洗这你上面弄个洗衣，都不用搁一块洗了。会呀。这比咱上下面那个大。走，来我这坐会儿。你坐会儿再来。好，走。一会儿慢慢走。说了有啥说瞎话了？这娘俩不知道说啥去了，也不叫我听。这回老王下班了，该实在发钱了，这一个月工资花的差不多了。哎呀，实话嘛，抬个洗衣机用的还。到这儿，哎呀嘿，10来方哎。还不放假呢。菲菲啊，你这不？菲菲的呀。不放假了。妈，对，你那叫他来。是妈，你快装不能你不能让你买。我买吧，谁买不一样啊？是你这花了钱到那买菜了，这边还买好吃的，倒是没钱挣的。有钱，现发的工资有钱，你看看你，可把现发的工资都花了啊！你看，你这可不是2块，你看这不是2块钱呢？你看下班才10嘞，上班可不是。有，来吧妈，你看你跟咱爸给我弄厕所也没少花钱，有，你去吧，不是，你拿着吧，我这没多少，我这1块，我这10块。行吧，我昨天让我妈在这说不大人不要，我给你钱啊。你看俺妈这钱没给他们，还没给出去嘞，这话也没听我说完都走了。其实我之前跟他妈也，就是有时候一块坐到一块谈谈心哈。其实俺妈也说过，就是因为她当时跟咱爸结婚的时候都没有俺们年代了，就是她从年轻结婚都没有婆婆，所以俺妈都是现在想尽办法都对我好。就是从把我嫁到这儿说起，说实话，我结婚之后也确实感受到这个家里边的温暖了哈。就是俺妈对我确实像对亲对你一样，但是这个钱说实话哈，真
不能给俺妈给掏出洗衣机钱儿。俺这还有菲菲，菲菲还上的高中了，以后有钱的时候还多了嘞，这个月还给俺爸攒着吧。这楼上哈，俺爸找见俺人气人来了，我找俺妈去。